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志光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台中数一数二看夜景的地方。我们来看一下地图哦，这里就是望高寮夜景公园。那这里有什么特色？其实也还好，重点就是夜景特别的漂亮，所以这个公园呢，晚上会越来越多人。现在我相信镜头前面大家都已经看到了，哇，一览无遗啊！那因为现在时间呢才5点多，下午5点多，所以还不是很美，所以我等一下我们就进入到晚上看夜景哦。我们现在呢就去找一个好的地点，静待晚上到来。现在是黄昏嘛，也不知道等多久。其实啊，真的台中是一个很妙的地方，很多地方在台中来讲是越夜越美丽啊。啊，不要以为我在讲金钱豹啊，台中不是真的只有金钱豹而已。哎，前面有一栋建筑哎，我刚刚没有把那个地图看好。那栋白色建筑不知道是什么，蛮特别的。下次呢，我把电池准备好，我们就用空拍去看那个建筑。其实这个公园真的很普通啊，就是一片无敌美景而已。好，决定就在这里落脚，我们在这里等待夜晚。 OK， 就这里啦。哇，终于快晚上了，等了好久啊！大家没有看到我在用缩时啊，也想要拍一点点特殊的美景给大家看。那等一下呢，因为我空拍电池准备的不够完全，那只剩下60%的电力。那等一下我就稍微带一小段空拍的美景给大家看哦，然后掺杂了这个我的缩时。好，那这个望高寮呢，这个夜景就介绍到此啦。后面，后面不要急着按掉啊，精彩的在后面。后面呢，我会放空拍的夜景啊，缩时的夜景，然后介绍给大家看。那喜欢此影片的，请下方帮我点个赞或按个喜欢。那想要继续追踪本频道的，请按订阅哦。我们下次见啦，大家拜拜。Cynical life you lead.
sequences of your Just now.